我心里满满的又爱又幸福。感情会温馨好久，传到每个人心中，任何时候只要你的一个回首，我就在你左右。原来一别无所求，看着那细水长流，最美的画面是天道里的香吹进我们的家。大回呢，这个球呢，你可以弄前一点点，哦，靠近，那个也一样。这个桌子你可以帮我推前一点就可以了啊、哦。爸，嗯，安排的怎么样？我已经通知了各大报社的记者，大回他们会来采访。还有啊，我已经跟他们沟通过了，保证会登上雪龙榜的头条，让大家都知道。做得很好。有什么遗漏的立刻补上，不要有什么差错。哎，你也知道了，上课的脾气。知道了，我办事你放心。难道跟着你们几十年是白跟的吗？怎么样，都安排好了吗？都准备好了。昌哥，你说我需不需要回家换点衣服呢？今天我们是主人家，穿成这个样子好像不大体面。还有我的头发。你的头发跟衣服都很好看，一看就知道是我林昌哥的老婆了。咦，师姐呢？怎么没见到他？爹，爹，来了来了。九叔啊，你就别催了，我现在就过去林议会了。不，出现状况了，你快过来看看。是祝星虫。祝星虫，那怎么办？带我去看看吧。哎，可是今天是你爸就职典礼啊，管不了了，走吧。师姐，怎么样啊？真的是祸不单行，刚才那边是被祝星虫破坏，而这里却是被鹤飞石侵蚀。那该怎么办呢？得当机立断，立刻收割即将成熟的稻谷。好，我这就去安排。九叔啊。但是我们不能用收割机，因为收割机会将好的和坏的稻谷都一起收割，到时候就很难处理了，所以我们只能够用人手。岂不是要很多人吗？我怕人手不够、啊、管不了了，有多少人就叫多少人过来帮忙，事不宜迟。好，我这就去安排。
做啊。那个阿成啊，到现在还没来，我看他的坏习惯是改变不了的。你也是的，你怎么说也是冷冻厂的老板，为什么你不说说他呢？小玉啊，我来帮你啊。他老是迟到早退的，薪水不是照拿，其他的员工都已经在埋怨了。哎，小玉啊，如果忙不过来的话，我顶就是啦。你说什么啊？什么都没关系，怎么可以这样呢？那些员工都欺负到你头上来了。我怕常教我啊，吃亏就是占便宜啊。哎，老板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只发高烧，我整夜都喂他敷冰餐的，今天早又带去看医生，所以才知道。不好意思，老板。你家人可真会生病哦，上次是你老婆，这次是你儿子啊。哎，没事啊，你去干活啊。好的。喂，你看，都是你啊，只有你才相信他的鬼话啊。哎呀，没关系啦，反正人已经来了就好了。没关系，你呀，迟早把这些员工们宠坏的。阿算，怎么啦？又惹小玉生气啊？没有啊。没有，小玉是女孩子，你要多迁就她。我们只是耍花枪而已啊。哎，东啊，今天下午的货怎么办啊？哎呀，小齐，这里又湿又滑的，你跑来干什么？我看你们最近都很忙，我是来帮忙的。不用啦，你跑过来我会担心的。哎呦，你担心什么啦？反正我在家也很无聊啊。无聊你可以上网啊。哎，听你来啦。我是来帮忙的。哦，等一下跟你聊。喂，班长啊，什么事啊？冲少，恭喜你。哎，李老板，上一次你拜托我做的事情，我都已经办妥了。今天我是特意来感谢你的，不过呢，我有一批杀虫药要以特价卖给你，不知道你有兴趣吗？杀虫药啊，你也不是不知道我爸有多聪明的，要瞒过他不容易啊。冲少，我知道你有办法的，帮忙好不好？哎，欢迎啊，随便坐，招呼不到啊。找到师姐了吗？哦，我打过给她，但是没人接啊。这个师姐真是的，这么重要的日子。其实所有事情我都去安排的妥妥当当了，一定不会丢爸的脸的，你不用担心。阿华，阿通，阿华呢？啊，在上面。嗨，妈。你怎么不待在家里，跑来这里干嘛呢？我是来提醒你，记得参加昌河的宴会。知道了。阿妈，你还是乖乖回家等我们吧。这里地那么滑，如果你滑倒了怎么办？哎，你不要小看我啊！你要骂我啊，宝刀未老啊！想当年啊，谁不晓得红毛港江妹啊？那些红毛都要怕我三分啊！我知道，你身上那个刀疤呢，就是当年你的阿哥的定情信物嘛。已经说了3万遍了，拜托。知道就好了。哎，动作要快一点啊，宴会迟到就不好了。哎，雅才呢？雅才啊，他在里面睡觉啊，我叫了他老半天都不应我。啊，李雅才，叫什么叫啊？装什么老板架子啊？要不是我的渔船被债主拖走的话，我也不会帮你出来捕鱼啊。哎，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对我的孙子讲话？要不是你自己烂赌啊，谁会拖你的船啊？都50岁人了，还死性不改，真是的！我就爱死性不改啊，因为我怕我一改啊就死翘翘了。俊哥，哎，燕琪，你来这儿干嘛？我来找俊哥的。阿俊，燕琪找你，快上来。什么事啊，燕琪？哥说稻田出事了，杰哥需要人手帮忙。是哦。嗯。那好吧，我马上找人去帮忙。嗯。恭喜啊！哎呀，有林老板在，我们大家都是啊陪衬的嘛。你们别这么说，要靠大家的支持，我才能够连任嘛。不过林老板当主席，为我们米商谋取福利，我们真的是乐享其成啊。林老板，今后你可要多多关照啊。你们太客气了，我们大家坐在同一条船上，应该互相扶持，让深耕庄的米产年年增加，成为马来西亚第一米仓。好。林老板有两位公子在身边帮忙啊，真是如虎添翼啊，要朝这个理想也是指日可待的事啊。尤其是二公子世杰聪明过人，读中学的时候就叫林老板引进收割机，一下子所有的米产量增加了28%啊。这便是虎父无犬子啦。你们太过奖了。大家只要收割那些没有被虫害的稻谷，一定要分清楚，至于那些被虫害的就别收割了，免得混杂。大家听清楚了吗？清楚了，跟我来。
你们来了。班长，快下车，快下车。班长，我把所有冷冻厂的工人都带来了，现在等你的指挥。谢你，那你赶快叫他们过去，九叔会安排工作给他们的。好的，好，大家跟我来。好，走。都来了，有什么可以帮忙的？谢谢你们，我们先去九叔那边，他会安排工作给我们的。好，上车。你们都来了，老板，老板，恭喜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恭喜你啊，恭喜你又连庄了。这一次我看你啊，还要多打几个东风啊！招呼不到啊！哎，你不用客气，我们会招呼自己的啊！去吧，你的吧，啊，请坐，请坐，好，谢谢。啊，今天可真热闹啊！这个场合啊，得多几个分身才行。哎，有钱人嘛，所以打死我都不要做有钱人呐！哎，很累的嘞。哎，你女儿呢？她好吗？我两三年都没见她了。不要提她啦，一提起她我就一肚子气。生个不孝女，连自己的爸爸也不管。你呀，活该。你不想想你当年怎么对待他们两母女的哈？来来来，怎么都走了啊？他们，客人匆匆忙忙，去哪里啊？是啊，刚才就是很多人的，怎么突然间陆陆续的走了呢？你们不知道啊，都被你们家世杰叫走了。世杰？是啊，哎，等到现在还不上菜，肚子饿了，我走了。喂，会不会发生什么事啊？妈妈，大部分的宾客都已经走了，记者们都已经到了，那该怎么办呢？总算抢救过来了，不然呢、啊、损失更加惨重。那这次的损失估计是多少？20%吧，已经是不幸中的大幸了。啊，谢谢大家，要不是你们及时赶过来帮忙，我相信后果一定不堪设想。哎呦，客气什么啊，我们是四根庄四剑客啊，有福同享，有难也要同当。没关系啦，这一次呢就我们帮你，下一次啊你要帮回我们咯。总之这次的恩情我一定记在心上的。班长啊，你就别碰妈了。对了，你快赶去你爸的宴会吧，你现在去应该还来得及的。原来那么迟了，可是这里还没完成啊。这里就交给我们了、啊、你不出席宴会的话，你爸不开心的。你快去吧，这里有我看着呀、啊、是啊，去吧。那拜托你。嗯，你去吧。是啊，我们大家继续吧。好，谢谢九叔。哥，我世杰，你怎么到现在才来啊？爸因为大家缺席，非常不高兴，连宴会都取消了。你到底在搞什么？我从来没见过爸这么生气的。先生，太太，喝杯茶吧。啊，世杰回来了，世杰。爸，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两个星期前我已经交代你们，今天很重要，一定要准时到。你不但没到，还把我的客人全部给拉走。记者来采访，整个场面冷冷清清的。你知道我今天多么没面子吗？人家以为我这个主席是多么的不受欢迎啊！世杰是我们的孩子，他怎么会故意这样做呢？难道要他出席，跟大家高高兴兴吃顿饭也很为难吗？平时爱做什么研究，米厂的业务不管就算了，今天是我连任五届米上商会主席，难得这么好的事情，非把它搞砸不可的。爸，我并不是全心要这样子做的，我是因为米厂的事情而被耽误的。米厂会有什么事？刚才九叔拿了一些稻米给我看，我一看就发现是蛀星虫，那些稻米下个星期就可以收割了，如果继续被破坏的话，所有的稻米就会化成乌有。因为时间的关键性，我不得不在没有通知你的情况下叫人去收割了。一个人包两个。
一桌十个人就有2000块，那十桌就有20000块，随随便便办个酒席就有几万块入口袋，哇，这比投资什么生意都好赚啊，真是一本万里的生意。可是办酒席也要有个名堂啊。李亚才，两位大哥，这么有空来看我啊？什么时候钱？大哥，请你高抬贵手，给我多几天的时间了。多几天了、啊，我买副棺材给你啊！不要说的这么难听嘛。其实我已经想到还钱给你的方法了。还？你怎么还啊？我娶老婆啊，然后我摆酒席请客，赚些包钱呢、啊。如果每个人呢、啊、包我200块，十个人我就有2000块了，十桌就好。就有20000块入口袋了，当然了，我摆的越多，赚的钱就更多了。哼，你这烂赌鬼，什么鬼主意你也想得出来？我也是在想办法还钱给你们的啊。不过啊，熊哥，我想娶个越南妹回来当老婆，只是啊，还希望熊哥您能够拔刀相助，再借我多一个5000块。说什么？旧账还没有清，你还要借？你当我猪头啊？不是不是，熊哥，那做生意你小钱不出。大财怎么进？所以我请熊哥你再帮我一个忙，到时候我连本带利还给你们了。你自己想想啊，如果现在你把我打死了，你什么都拿不到，多不划算呐、啊！爸，我们一直都有定时施肥，还有撒农药，应该不会有什么问题。爸，你看，一定是杀虫药出了问题。我种了几十年的米，不会错的。不如过去看看吧。怎么都换了品牌啊？你看，这下子肯定是杀虫药的问题。谁换的？怎么没人通知我呢？爸，我现在拿去化验。爸，不如你先回去吧，今天晚上我可能要花一点时间的。化验归化验，不要太晚回来啊。我知道了。谁啊？谁啊？哇！太惨了！我被你们吓死了。这么晚在这里干嘛？我们是特地来找你的、啊。来找我、啊？是啊，看你忙了一整天，一定还没有吃啦。跟我们一起去吃东西啊！不了，我还有很多工作要做的。不行，快跟我们走！喂，不要了，看什么？不要了，哎，你们撕票啊！喂，如果你不跟我们去吃的话，我们就撕票。喂，撕票哦，跟我们走，撕票喽！等我啊！要不给我快点吃？不然只是你胃痛的话，你喊救命都没有人理你啊！好，好，好，那看你这么疼我，这给你的，有多好啊！喂，谢了。小玉，这是你最爱喝的奶茶。谢谢啊。好羡慕哎。哇！哎，班长啊，稻田里到底发生什么事啊？怎么突然会有虫害的？你们之前不是控制得很好的吗？那是因为杀虫药的问题啊，才会引起虫害发生。那会不会影响米场啊？我们已经尽量把损失减到最低了。还是班长厉害，我听我爸说了，再吃半天啊，就什么都没有了。还是因为有你们的帮忙啊！你看，你又说这些话了。我们四剑客啊，
有分谁跟谁的吗？真的不分吗？那你就把小玉让给班长啊。这个真的不行。你们不要拿我开玩笑啊。哎，对了，南仁波，你妹最近怎么样了？哦，是不是开始想人家了？是又怎样？大家从小在这里一起长大啊，关心一下不行吗？再说他好像很久没有回来四根庄了。他是有打电话回来，可是每一次都说课业很忙，没有时间回来。我就是担心他一个人在吉隆坡，不知道生活过得怎么样。那不如我们早一点去看他好不好？好啊，我也这么想。我就是担心他没有专心念书。我和爸那么辛苦的供他念会计，省吃俭用的，为的就是希望他能够成才。放心啦，小文那么聪明，肯定不会让你失望的。其实我觉得小文啊，太花钱了，又不想想九叔还有小玉啊熬得这么辛苦。其实他可以在吉隆坡找一些零工，帮补一下自己学费的。那你还有九叔啊，就不用这样辛苦了。我们就是不想他太辛苦，专心的念书就好啊。其实我觉得你还有九叔啊，太溺爱小文了。就只有这么一个妹妹，能不疼吗？我觉得啊，最疼爱小文的人应该是你啊，江宇仔。班长，那男人不是我们的好朋友，小文就是他的妹妹，我关心一下好朋友的妹妹也很正常。总之啊，我只希望他好好的念完会计，以后就可以找到一份好工作了。你啊，总是为你妹妹着想。以前念书的时候，你的成绩是最好的。如果换成是你，早就念完大学当会计师了。小玉啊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可以再供你读书的。你啊，真的是24孝男朋友啊。对啊，那男人婆你不要跟他客气，赶快去念啊。去啊。喂喂喂，你们说什么啊？我向来都相信自力更生，靠人不如靠自己的。没关系啦，没关系啦。小玉啊，我和你没有分什么彼此的。少东，你可不可以不要那么肉麻、啊、我们两个就快受不了了。江宇仔，我们不要当电灯泡，赶快上去吃吧。走后过。喂，我要吃鸡翅膀了。吃少东就好了。对啊，你看了又被他们取笑了。他们是在吃醋啊，他们羡慕我有一个像你这么好的女朋友啊。你还说我不理你了啦。啊，小玉等我。小玉，哎，你们在干嘛？都说不要跟着我了，还上来？不要吃鸡翅膀！不要跟着我们了！你有说到吃，我们没有哎。晚了，你怎么还不睡啊？又要寄东西给小文啊？哎，现在打包好啊，明天一早就可以去邮政局寄给他了。你忙了一整天，还整天想着小文的事。这些东西在吉隆坡也有卖的，而且品牌的款式比我们这里多。哎，小文一个人在吉隆坡念书啊，真不容易啊，能省多少就省多少啊。啊，你不是去找世杰的吗？他有跟你提起米厂的事吗？班长说这次的虫害有可能是杀虫药的问题。哎，前些日子啊，世聪跟我说要换杀虫药，我就跟他说我们用着之前的不是用的好好的吗？就不要换。可是他就是不听啊。要是我能够阻止他，这次的事件呢、啊、就不会发生了，米厂也不用损失这么大。爸，这又不是你的错，你干嘛怪自己啊？你还是早点睡吧，这些东西明天我帮你寄给小文。好。哎，我帮你拿吧。爸，好，我开门。先生请进来。哎，先生找老婆吗？是啊，有什么好介绍的？我们这里应有尽有，有泰国的，有柬埔寨的，还有越南的，要多美有多美，要多年轻有多年轻，而且还包吃的哦。包吃？榴莲呢？哎，先生，其实你来我们婚姻介绍所，有赚不赔，到时候他不但可以伺候你，还把你的家里打理得井井有条，好过请你用哎。看看这些照片资料，来，请坐。哇，你真有眼光啊！她是越南来的，叫阮英秀，很年轻，
今年才21岁，十分清纯，要的话就赶快做决定了，迟了就被人抢走了。昨天的化验有结果了吗？有了。哎，师聪呢？叫师聪过来一起谈。大哥，他应该出去谈生意了。谈生意？难道我还不了解他吗？身为管理层，应该以身作则。时常都迟到，不理他了。哎，化验怎么样？啊，经过化验，那一批杀虫药全都是过期的，而且没有杀灭害虫的功效。什么？是谁负责杀虫药的？这件事你一定给我查个水落石出。我绝对不允许我们米厂有任何舞弊的事情发生。这个人连杀虫药有没有问题都搞不清楚，根本就没有资格留在公司。我知道，这件事情我一定会查清楚的。嗯。喂，你有没有搞错？你到底是帮我还是害我？竟然给我假货！你以后不用再送货来了。阿明啊，今天下样的工作可以完成吗？应该可以吧。大哥，赶紧啊！好好好。九叔，九叔，哎，师兄啊，什么事啊？九叔啊，是我的错，我不应该不听你的话，换了别的品牌杀虫药，要不然我就不会被人骗了。现在害到米厂损失那么大，对不起啊，九叔。你不用跟我说对不起，只要你向你爸爸认错，事情就解决了。不行，如果让爸知道实情，他一定会气病的。你千万不能让爸知道这件事情是我干的。九叔啊，你能不能说这批杀虫药是你进的货？什么？我知道这样是很为难你，但是如果让爸知道真相的话，他一定会很生气的。我不是害怕被他骂，做错事本来就是应该承认的。我只是担心爸因为骂了我而气急攻心，最近爸的身体不好啊，我不想因为我犯了错而连累了他的身体健康啊。这个，你是米厂的老员工，跟爸一起打江山，就算你犯了错，爸也不会责怪你的。九叔啊，我求求你，你就帮我这一次吧，那我保证以后不会再犯错了。九叔，你找我爸？是啊。我爸不在，他去米商商会开会去了，有什么事吗？是关于那批杀虫药的事。杀虫药？怎么了？是我的疏忽导致的。我没有详细做样品的测试，见到价钱比较便宜就订货了，全是我的错，我愿意接受惩罚。九叔，你在米厂工作了那么久，你怎么可能会那么不小心呢？你是不是有些事情在隐瞒着的？没有，没有，师姐，这次真的是我的错，我愿意承担。九叔，这件事情对米厂影响很大的。我知道，我愿意一切按公司的规矩来处理。如果真的是这样，我唯有先让你暂时停止。不过你放心，这件事情我一定会查清楚的。对不起。又不是你的错，干嘛要你停职啊？算了吧，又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。明明是林世聪的错，你为什么要替他顶罪啊？这个班长怎么会那么不讲理呢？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你就别再追究了。爸，当年我们啊受林家很多的恩惠，要不是林老板的帮忙，你妈的医药费、殓葬费根本就筹不够，到今天啊我还没办法还清这一笔钱。小玉，我们做人要知恩图报。要报也不能这么报啊。好了，既然我已经决定了，你就别管这件事了啊。小玉，什么事啊？你怎么可以这样胡乱的要我爸停职？你先别生气，听我说好不好？有什么好说的？是九叔亲口承认
那些杀虫药是他买的。你那么容易就相信了？这么多年了，你还不了解我爸的为人吗？他有可能做出这样的事情吗？我知道，我也觉得九叔在替人家顶罪啊。但是我怎么问他，他都不肯说，我能怎么办啊？好，那我问你，除了你和何叔之外，我爸还会替谁顶罪？我哥。那些杀虫药都是世宗买的，可是他却把责任推到我爸身上啊。原来真的是他，我早就猜想是他了。那你还要我爸停职？我要九叔停职是想方便调查真相，我并没有打算把他辞退啊。一旦查明真相，我一定会还九叔一个清白。真的吗？我从小最讨厌人家说谎了，你还记得吗？德俊默写作弊，我都向老师报告的。后来老师还罚了德俊，德俊还因为这样找你打架。你们两个人真的是不打不相识啊。那你现在相信我了吧？我知道你是最公正的，不然也不可能一直当我们班长啊。大哥，我有件事想问你。什么事啊？你老实告诉我，那批杀虫药是不是你经手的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从来没有碰过什么杀虫药的事。你不要再装了，我什么都懂。那批有问题的杀虫药明明就是你买的，而你现在竟然要九叔背这个黑锅，为你承担所有的责任，是不是啊？我看你有病啊，你抓不到人就回来诬赖我。我警告你啊，如果你有证据的话就告诉爸，不要在这里发神经。哥，哥。世杰。妈，刚才你跟你哥哥说的话妈都听见了，你可以不可以不把这件事情告诉你爸爸呢？我是担心他们父子俩为了这件事情而闹得不和啊。现在做错事的是大哥，你还纵容他？妈知道是你哥哥不对，可是妈真的不想看到家里的人整天吵吵闹闹啊。师姐，你可以体谅妈的心情吗？妈不想你哥哥被处罚，也不想你大哥跟你爸爸不和。其实妈这样做，妈心里也不好过的。妈，师姐，这件事我会好好的教训你哥哥，你爸妈一个忙好不好？好吧，那我就答应你。妈就知道你最乖。曾经的约定哦，不是说好无论开心或者不开心都一定要说出来和大家分享分担的吗？就是啊，有人啊竟然对着篮球架发脾气。耶！射箭哥，心连心，脱球肯定会穿心。耶、yeah! ！还好我有你们三个好朋友啊。哎呀，班长啊，你不要不开心啊，不如这样吧，我们比赛一场，流一身汗。累了回家睡觉，明天一大早起身哦，什么烦恼都没有啦。那就按老规矩，我和班长呢就兄弟组，手动还有男人婆，当然是老夫老妻组啊。哦，你讲得美啊，班长，班长在这里。耶耶！江神，风嫂，风嫂，来。什么事啊？来给你这个。哦，还有这个。这该不是炸弹吧？怎么，你家办喜事啊？阿美芬要嫁人呐、啊？不是不是，是我要结婚。啊？我讨了个越南老婆回来，所以啊，想摆几桌让大家开心一下。记得、啊，到时要准时到啊。怎么从来没听说过你有对象，突然之间派喜帖，谁这么倒霉会嫁给你、啊？江婶，你不要这样说话。你也知道的，自从我老婆死了之后，这十多年来啊，我一直洁身自爱啊。现在我讨个女人回来跟我一起过生活也是应该的吗？不过你要修身养性，不要再沉迷赌博，好好做人知道吗？知道了知道了。哎，小玉。哎，财叔，你回来的正好啊，这喜帖帮我拿给你爸爸。财叔要结婚了，记得、啊、到时跟你爸一起来，早点来啊。哦，我不跟你多说了，我还有很多喜帖要派，我走了，再见啦。
恭喜你啊！哎，谢了谢了。都50多岁人了，钱又不比人家多，还学人家讨老婆啊！其实找个人回来管管他也是好的。我说他，分明是想借办喜宴子名捞一大笔啊，到头来还不是我们凑钱给他讨老婆。我听说这老头啊，娶月老妹回来，不是当佣人，就是什么？连找妓女的钱啊都省下。哟，通嫂，你的思想怎么那么肮脏啊？雅才只是想讨个老婆，你却把他说成这个样子，哎呀！可不可走快一点啊？慢吞吞的。哎，我要结婚了，我要结婚了！哎，各位各位，美女美女，哎，不要唱了，过来过来，快一点，快！哎，各位，我给你们介绍，这是我的未婚妻，英秀，漂亮吗？漂亮啊！漂亮啊！这个星期天啊，我们要结婚了，我请客，记得到时要早点到啊！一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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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这个该死的雅才啊，这个越南妹才多大，你好命的都可以当大功了。你是老牛吃嫩草？什么老牛吃嫩草啊？那是我福气好，我现在年轻力壮，要生三个都没问题的。怎么羡慕我吧？你叫英秀啊？我说话鼻骨圆圆的，找死！干嘛碰我老婆啊？放尊重一点啊！喂，记得是这个星期天啊，不要忘记哦。一定一定一定！你这么笨，人家摸你你不会想的吗？任由人家摸，犯贱的真是。我什么脸都给你丢光了，刚才那些无聊的人呢、啊？你为什么不要避开？我警告你啊，以后你给我规矩一点，什么男人都不准看。你不要忘记，是我用钱把你买回来的，你要好好服侍我一个。还有啊，如果以后你有做对不起我的事情，我肯定把你送回越南的。知道了，才哥，我的聘金你什么时候寄啊？今天是星期六啊，你以为我开银行啊？你放心好了。这件事情我会解决。可是什么？我忙了一整天还不够累吗？烧水给我冲凉。还在发什么呆啊？快去啊！哦。太什么？快去！哦。谢了。世杰。爸。大同要的事怎么样了？我听说是子叔做的，是吗？其实是谁做的都没关系，主要的原因是我监督不力，没有照顾好每个细节，我也有错的，所以才会发生这种事情。爸，其实九叔他也是想替米厂省钱，所以才会买到过期的杀虫药，他不是故意的。我明白了，这件事我会处理。老板，你找我这么急有什么事吗？阿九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像我们种米的，比谁都清楚每粒米都得来不易，是经过我们多少心血、汗水以及辛劳，才能种出一粒白米。像我们这些种了几十年米的人，怎么会做出对不起米厂的事呢？你老实告诉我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老板，我们在一起工作都那么久了，我也把你当成自己人一样，我很了解你的为人，我信任你，所以才把米厂交给你管。要是你隐瞒真相，并不是帮了那个犯错的人，而是害了他，所以我希望你把真相告诉我。吃饭吧，世聪啊，你也过来吃饭吧。吃饭，来吃饭。好。妈妈，吃饭。吃饭，大家吃饭。我们能吃三碗白米饭真不容易，所以大家要珍惜。爸，你是不是有话要说呢？没有，难得一家人一起吃饭，吃饭吧。吃饭。来，世聪。多吃点，你最近看起来好像瘦了很多，很忙吗？我打算跟朋友在吉隆坡开一家公司，
做贸易生意的，也希望代理米厂的一些米。总之呢，把米厂的生意做大一点。在外面搞生意是好事，不过也要多留意米厂的近况。米厂是我们家的根基，根一断了，禾就不能生长，就没有收成了。我知道，有些事人在做天在看，不要以为自己很聪明，到头来吃亏更大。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，勿要聪明反被聪明误。好了好了，你们父子俩要谈公事呢，回到公司里谈。家里呢是放轻松的地方，大家好好的吃顿饭，闲话家常，严肃的话题呢就不要再说了。哎，你多吃点菜，还有你呀，哎，你也是，再给你，哎，吃饭。啊，里面请，里面请啊！哦，可以，恭喜恭喜！哎，谢谢谢谢。亚柴，哎，江神，怎么你一个人来啊？阿华呢？他们快到了，现在娶了个好老婆，就安安分分的做个好老公，千万别再沉迷赌博了哈！知道了知道了。哎，今天不要说扫兴的话。这是小意思，祝福你们夫妻恩恩爱爱，白头到老，小意思。哎，谢谢谢谢，英秀，带江神进去坐吧。好，好，谢谢你。到现在才来那几个人呢、啊？我明明分了200多张的喜帖，就算人不来啊，红包也应该要来的嘛。阿妈，我们在这里，阿妈，坐这里，阿妈。哎，好好好，哇，你们终于找到啊！你也是看到啊。哎，各位，哎，对不起啊，招呼不周，请见谅啊。婚宴快开始了，你忙你的。爸妈，这个英秀有没有18岁啊？看起来好像很年轻哦。听说才20而已啊。真可怜，年纪轻轻就嫁给亚才这样的人。他们也是为了生活啊，要不然谁愿意离乡背井嫁给完全不认识的人呢、啊？小玉啊，比起他，我们真的很幸福哦。看来啊，很快就轮到我们办喜事喽。对呀、啊。喂，你们看，重新认识这里，故事的情节里很干净，很美丽。看你的眼，我很清楚看见我自己，在我心里慢慢的又爱又幸福。感情会温馨传到每个人心中，任何时候只要你的一个回首，我就